漫威电影《复仇者联盟四之终局之战》上映以来就引起影迷的热烈支持，各大院线也争相提前推出早映场，每个时段都出现满座的情况。有分析就统计，上映不到两个星期的《复仇者联盟四》目前已经创下将近22亿美元的票房纪录，不止成为2019年最高票房的电影，全球票房更是超越经典电影《铁达尼号》，位居第二，也刷新了《阿凡达》在47天达到20亿美元的记录。God, seems like 1,000 years ago. I fought my way out of that cave, became Iron Man. 不管是不是漫威电影的粉丝，相信你也知道近期火热的电影《复仇者联盟四之终局之战》吧。电影标榜这是复仇者联盟系列的完结篇，也集合了漫威所有英雄一起出演，自然成功吸引一大票漫威粉丝和电影爱好者的支持。这部电影也因此创下了惊人的票房纪录。根据统计，上映不到两个星期的复仇者联盟4已经取得了超过21亿8千万美元的票房，目前是2019年最高票房的电影，比排名第二同为漫威制作的惊奇队长多了超过10亿美元的票房。逼近22亿美元的全球票房，更让热播的复仇者联盟4正式超越经典电影铁达尼号，成为电影史上的全球票房亚军，和最高全球票房的2009年科幻电影阿凡达只相差将近6亿美元。此外，复仇者联盟4更以11天达到20亿美元的票房，刷新阿凡达创下47天达到20亿美元的纪录。有分析认为，漫威的这部重大制作将取得27亿美元到35亿美元之间的票房纪录。目前唯一的悬念就是复仇者联盟4能不能超越阿凡达登顶全球票房。NTV7 综合报道。